OK，那么好的，咱们这回来看的是泽塔奥特曼德尔塔天爪豪华礼盒套装，就这么一个发生任务配上一个充气背背剑，再加上一个德尔塔天爪的一个勋章的一个套装。不得不说，这个盒子是真的大呀，它都已经有这么一个提的东西了。这边的侧边是一个皮套图，加上一个勋章，再加上一个背背剑的一个充气样子。这边的话就展示了一下它的玩法，反正音效是挺多的，还有它的勋章玩法。另外一边的话就对它的一个人偶的展示。还蛮大的，顶部就这么一个效果。废话少说，咱们还是开盒。人物的话就这3样，其实很简单，就是这个盒子是真的大，一个30厘米的德尔塔天爪，一个人偶，一个德尔塔天爪的勋章，外加一个充气背背剑，这是它的全部东西了。这个背背剑的话，我也没有专业的打气筒，所以说只能看一下我能不能用嘴巴把这个玩意吹起来。我操，我在做梦。怎么说呢？这个充完气之后，大概就这么一个效果，就是有那么点费人效果的话，就是一个充气式的背背剑，拥有算了，这个造型我还是不恭维的，大概就这么一个效果，其实也好吧，大概就是一个低差的规格哈，一个充气背背剑。这个勋章的话，咱们还是听一下音效吧。OK， 这就这一个勋章的音效了，整体上来说还行，省得用3个勋章了。接下来还是来看一下这款30厘米的德尔塔天爪吧。整体上效果看上去还行吧，只是脖子那里没有图章，就看上去就像是很奇怪的一个感觉。其他地方的话，银色图章就给你省了，就是说了原色了。身体上这些细节用的是涂装，并没有刻画呀。然后手臂上的刻画有刻画，但是没有涂装，这就离谱了。不过也还好，背后的话就是白茫茫的一片了，就像是穿了一个秋裤的德尔塔天爪的感觉，还有水纹呢。但是这么一个玩具拿在手上的话，还是挺有分量感的。就是它这个少了好多涂装，看上去好奇怪啊，真的好像是穿了一个保暖衣的感觉。不过好在德尔塔天爪它这个颜值还是在线的，我觉得比之后的新生代这些奥特曼这些最终形态真的是好看太多了。之前还不觉得，现在越到后面越觉得好看。大小方面对比一下布鲁克积木人，然后再对比一下 FRS 的一个龙骑，特利迦的英雄永象，地球先锋队的合体，还有钢钢剑这样子应该看得出它的大小大概有多大了吧。然后本身也是没有任何可动性的，所以说还是直接来看一下它这个一个声功玩法吧。这个时候打开它屁眼上的开关。打开之后，它这个灯就会一直亮，然后把灯全关上的效果，就可以看得出它这个漏光是多么的严重了。这么一个德尔塔天爪的一个效果。不过开一盏灯的话还是挺漂亮的。然后开机之后的话，它一开始会一直闪着蓝灯，但是你过段时间不去理它的话，它就会闪红灯。咱们等等吧。就这么一个效果，还蛮人性化的。然后这一款的人偶的话，它的音效是真的多呀，咱们慢慢展示吧。就是按动后面这2个按钮，这个按钮是台词，这个按钮是必杀。咱们先听台词吧。胆敢扰乱宇宙秩序的家伙，就让我们来斩杀吧！
见识一下我们的觉悟。好嘞，超级大干一场吧，姚辉。然后想打断那个台词的话，直接再按一下就是了。奥特战士会坚持到最后一刻，绝不放弃。这是利用赛罗师傅、杰德前辈，还有贝利亚奥特曼的勋章，变身成了具有超强力量的形态。小塔，我们必须阻止这一切，我一定会阻止的。耀辉，让我们一起压制暗黑的力量吧！奥特战士会坚持到最后一刻，绝不胆敢扰乱宇宙秩序的家伙，就让我们来斩杀吧！大概台词应该就这么多了，然后再看一下陛下音效。一次西姆之爪。西姆尖牙，一次西姆切割，哲斯蒂姆光线。德尔塔十字光线，德尔塔终极割裂，一次西姆之爪，一次西姆尖牙，一次西姆切割，德尔塔十字光线。大概陛下音效就是这些。然后长按一键就是变身音效。耀辉临时访问，吞噬黑暗，黄金风暴，赛罗师傅，杰德前辈，贝利亚，赛罗无限，杰德，极恶贝利亚。哇！喊出我的名字吧，泽塔奥特曼，泽塔奥特曼。这音效真长。哲斯蒂姆光线，一次西姆尖牙。然后长按二键试试。我的下川遥辉，从今往后还请多多关照。我再问一次，拥有本大爷，你想要做什么？我们要打倒的那家伙是不可以存在于世的宇宙之学，让我们齐心协力，一起把宇宙之学给缝上吧！打格力砸那去。有趣，看吧。这是在和贝贝剑对话吗？你们真是太不成熟了。也好，或许将来能看到什么有趣的东西呢。谢谢你，贝利亚黄昏。真是麻烦。贝利亚黄昏，让我们大干一场吧！有趣，看吧。这对手还挺有趣的。之前就觉得挺难对付他，那我就没兴趣了。牛逼，爱死傲娇。我就下川遥辉，从今往后还请多多关照。我再问一次，拥有本大爷，喂，大概这就是这么一款啊德尔塔天爪豪华套装的一个全部音效了，感觉就像是一个国配的台词机啊，感觉还行。
怪不得要100多块呀。那么好的，这么一个德尔塔天爪豪华礼盒套装就这样子，谢谢收看，希望喜欢。Goodbye。OK， 那么好的，家伙，我选这视频，这视频来看的就是眼前的这么一款德凯奥特双重戒。买它的话，主要是因为它的颜值还行吧，现在100多块的价格也还说得过去，而且它这个能扫描卡片的这个玩法其实也还不错。然后它的盒子就是这么一个样子，其实看上去也还 OK。顶部的效果，他俩拿着剑的样子。侧边讲述一下可以联动这个卡片，一个奥特 combo， 后面就介绍一下他们的玩法喽。这边这个侧面说一下，它可以转换2个模式。内容物方面的话就比较简单，一张奥特利次元卡，然后一个喵，再加上一把剑的主体。首先还是来看一下2个配件吧，一个奥特利次元卡嘛，这张卡的话和之前的特利迦好像不一样，然后这个超越之钥的话用的特利迦后续那种超越之钥这种造型啊，这身上还有这种亮粉，看上去还蛮漂亮的，里面是德凯和特利迦。就这么一个效果。来听一下这张卡片在奥特保温杯这个里面的音效吧。接下来就来看一下这款主体吧。首先来说，这款主体的话，真的就是塑料感满满的。这个剑身还有这个整个剑都是非常塑料原色的感觉，然后剑也是这种软胶，然后软胶的话，懂了都懂，也是特别容易弯，然后它甚至软胶都给你偷了。背面的话就这么一个效果哈，3颗7号电池。然后这么一个效果，这个透明剑其实看上去还蛮漂亮的，是特里迦胸的那种刻画。要变成德凯模式的话，要先解锁一下，因为它这里有个插栓是插紧的，这个时候再一个联动，这样子展开了，就变成了德凯模式。说实话，德凯模式要比特里迦模式要好看一点，因为它这个中间这一个透明剑配上里面的这个贴纸，就反光的比较好看，然后这个贴着的星光看上去也还不错。这个效果比之前的那个特里迦模式要看上去没那么素，虽然说还是那么的素，看上去还行吧。说短的话，其实也并不是特别的短，但也绝对不长。说实话的，它要比这个钻头剑要稍微长那么一点。然后这一款的话，也确实是比我想象中的要长那么一点。接下来开个机吧，虽然说它这个，虽然说这整把武器是没有光效的。摆下了这么好看的一个透明剑，这个配上灯，那绝对很好看。然后波动扳机，这个时候的普通攻击生效，然后德凯模式下的普通攻击生效，咱们也听一下。它2个模式下的攻击生效是不一样的，这点应该算是比较良心的了吧。然后咱们插入胜利之钥。
好像它这种一个单独的必杀，好像声效都是一样的，无论是哪个模式。这个时候你不插它的话是刷不了卡的，你只有插上它才能刷卡。然后刷卡的话，无论哪个模式都是可以刷的。然后。然后一次性最多只能刷3次卡，刷卡的话会对它这个卡的这个角造成一定的损坏，所以说，哎，而且有时候这个卡是真的难刷。一次性最多可以刷3张卡。反正就是3次报名，3次必杀了，也算是行吧。那之前的这几张卡也刷一下吧。首先是德凯，这是一个组合。这是一个组合，然后咱们来听一下另外几张吧。还有一个德凯的强力。然后你之后再按一下，都是之前的 BE， 之前的必杀。德凯。初代老爷子。德凯，啊不，泽塔原始形态。然后这3张有个 combo， 但是这中间这张特里加要是换成普通那张特里加就不行。但是如果换成这一张蓝色的话，它们就不能产生组合了。
OK， 这就是我用的这些卡片的一个全部的玩法展示了。说实话，这把剑的话还算是比较好玩，就是它这个有时候刷卡的话，我这个有时候刷卡刷不起来，然后这个对于卡片那个损坏的话，其实也还是有的。不过玩法确实还是不错哈，就是这么一个德凯双重剑。那么这期视频就这样子，谢谢收看，希望大家喜欢。Goodbye。